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本期的索问斯。今天呢是9月30号星期一，也是我们国庆长假之前的最后一个交易日，整个市场基本上是失去理智的状态。大家可以看到整个成交量，大盘的成交量直接翻倍，我们可以看到 A 股的成交量已经一天就达到了 2.6 万亿左右，这是全世界没有这样的一个现象，就算是美股一天也不可能有这么高的成交量。也就是我们从市场的整个数据上来看，就所有的股民，所有的基民，包括我们的经济学家、研究学者、市场分析师、研究员，基本上都处于一个非理智的状态。我敢肯定你们看不懂，我也看不懂，而且我们所有的研究员、分析师都看不懂。那么大家依然在做，为什么？因为大家相信一点，就是强势的市场根本相信的不是自己的分析，也不是自己的判断，更不是整个市场的基本面，而是什么？而是整个市场的信仰。我们都相信这次政策就是要把股市从熊市当中拽出来，就是要通过股市来给整个经济信心，来给整个经济打气，以及来通过给大家发钱解决需求，解决消费的问题。这是一种信仰，这已经是脱离基本面的信仰。就是如果说这通过这一招不行，那我们再换一招。那目前为止这招没有使完，没有使完这一招的情况下，那我们宁可相信它有，那么也不要相信它无。所有的人都怕错过了这一波行情，所以我们所有的人拼命的迎阵转战，拼命的到这个券商里面去开户，就这样的一个状态。现在赌的是什么？实际上背后就是信仰。昨天晚上我去喝了一场酒啊，都非要我去我也没办法，我也不能喝酒，对吧？喝了一场酒，我跟大家讲六个问题，都是市场当中的顶级老手啊，在市场当中没有，昨天晚上那一周九个人没有一个人是低于20年这个交易的那个交易的实现的啊，而且在市场当中基本上都实现了财务自由。那像老手这样的也基本上吃饭衣食无忧，没有任何问题。我们大家谈了六个问题，我把这六个问题跟大家做一下基本的交流，你们就知道我们在聊什么。这个市场没有什么不能聊的，因为在历史上就出现过。我跟大家讲，这一波市场对应的就是519行情，就是当年的519行情。你们如果说啊极端一点，就是对应的1047这一点519行情啊。如果说你更加极端一点，就是对应的是什么？是5178这一波行情，就几乎就是这样的一个对应。那么在这种背景之下啊，我们应该重视的几个问题，就是所有的人心里面应该有个数啊。第一个，大盘还得涨，为什么？因为有很多的散户没有进场。我跟大家讲，这两天开户的、银行转账的，包括从信用卡转钱的多得很。为什么？钱源源不断，所有的人都知道行情来了，对吧？那我就进呗，随便买呗，瞎买呗，不用研究，随便买，买 ETF， 买整个股市就可以，买指数就可以，我反正就挣点钱，对吧？我告诉大家，只要新开户不断，市场就有新资金接盘，只要有新资金不断的往前进，整个市场就有动力，就可以往前走，对吧？像这种成交量都是很多就是新增资金进来的。你看今天2.6万亿的这个成交量，我看很多分析师和研究员都懵了，对吧？怎么有这么强的一个成交量？而且大家可以看，你把这个成交量缩一下，上证的这个成交量，你把它缩，这个缩小一下，这根成交量超过了2015年，超过了6124点等等，全部都超过，直接打破创历史记录，对吧？已经是整个市场已经失去了，彻底失去了理智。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啊，整个市场当中，我讲了六个问题。只要有新增资金，市场还会继续往上涨。那么第二个，我告诉大家，现在是打名牌。什么叫打名牌？大主力就是国家队，对吧？手上两个王带四个二，还有五个 A。两个王是什么？财政和货币，对吧？四个二是什么？四个二大家可以看到，证监会啊什么等等这些，对吧？都算二。然后其他一堆小政策，目的告诉你启动消费，启动信心。就现在就是这个信仰在这儿，你愿意跟多少？就这么样一个问题。然后基本面不用看啊，不用看什么这个，我们几个月之后大家可以看到啊，你们可以盯着什么东西看？盯着，因为管理层是需要这个市场来启动消费的。两三个月之后你看消费是创新低还是往上走，如果消费继续往下走， CPI 指数继续往下走，那么这种刺激效果不大，那么可能要换一个赛道，那么这个情况可能就要危险了。那么如果消费真的刺激了就往上走，那没问题，这一招继续使用，那么行情还有可能维持在高位。那么第四个，就现在的这个行情毫无疑问的，我告诉大家不要去相信什么技术分析，也不要去相信什么调研。我们这个行业当中的人，包括我经常跑上市公司的人，我跟大家讲没有必要调研。我上半年整个跑了几十家公司，对吧？
那我跟他们聊天呢，我跟上市公司老总在聊天的时候，他其实他们给我传达的信息就是他们也不知道接下来该怎么办。那么这两天突然整个行情起来了之后，他们的心情好像又回来了，从一个垃圾公司突然就变成了一个优质公司了。这不是他们公司的基本面在改变，而是股民的行为在改变，跟上市公司没有任何关系，对吧？也不用调研，也不用技术分析，就你就看就完事，你赌吧，你赌不赌，你上不上，上就涨停，就这样的一个思路。那么在这种情况下，大家可以看到啊，那么依然是情绪市，外围的暴跌对国内的影响不大。大家可以看到，今天日本股市暴跌，按照道理来讲，那日本股市暴跌，那 A 股肯定要跟着它走啊。日本股市今天跌的不少啊，跌了5%，最高的时候跌5%。那顺便讲一下，日本股市为什么暴跌？日本股市暴跌是因为日本的首相换了一个叫石破茂的人。这个石破茂的人，这个跟中国关系还比较有渊源。2003年，这个人到中国来过，当年喝了70杯茅台。为什么？他说他是田中角荣的接班者。你们仔细听听看，这个人的名字跟什么有关，对吧？那说明跟我们关系还不错。那么他的股市产生了这样的暴跌，以往我们肯定是跟的，但是目前为止，哎，他暴跌我们没有反应。为什么？因为对我们来讲，情绪战胜一切，大家只要有这个信仰存在，什么外围暴跌跟咱有啥关系？那所以不要相信外围暴跌会对我们有影响。那么第五个问题，不要预测点位。有很多人说，老索，你说3200，这到了直接到3300啊，对吧？没错，我说的3200第一把到了，对吧？接下来会往哪走？不要预测，你不知道，我也不知道。你说到不到6000，到不到5000，到不到4000，或者到3500、3600，不知道。但是，一旦它到了那个点位，开始涨不动的时候，一定会有迹象，一定会有信号。什么信号？什么迹象？我在核心文章当中都跟大家说了。一旦到了那些迹象出现的时候，比如市场新增资金突然减少了，哎，这是一个信号。然后突然调控来了，或者突然整个市场当中出现了一种系统性的一种信号等等。这些东西我都在核心文章当中随时通知大家。我为什么说大家看核心文章最主要的是看什么时候结束？我们所有的人都在盯着什么时候结束，都知道这个东西不正常，它不是一个正常的情况，对吧？但是它什么时候结束，这种不正常的东西什么时候结束？我告诉大家，真的到了大家要跑的时候，每个人都开始跑的时候，你跑不掉了。所以一定是提前跑，就市场在往上走的时候，还没触顶的时候，它往上，比如说假如这一波到了4000点，对吧？那么你要，如果你到4000点是大顶部的话，那么应该在3900、3800你就要跑。你真到4000，你跑不掉了，真跑不掉。我跟大家，你们看5178点，5178这个位置，6月11到的顶部，然后随后你看这根阴线，6月15号，你们去查，市场是跌了2%，很多的股票当时上来的时候带着融资盘，是大盘跌了2%，因为有大盘股在撑着。很多的股票当时跌停的就是百家几百家跌停，然后后面随后的就是千股跌停。你看着市场好像就3%跌停，但是千股跌停、几百股跌停、一字跌停，很多很多就跑不掉了。那么后面更是熔断这个地方跌停的更是逃不掉了，因为你是非理性上来的，是杠杆牛上来的，没有市场，没有实质性的支撑啊。所以整个大盘出现这种暴跌，就是说怎么样的疯狂的开始，就怎么样的疯狂结束，就这样一个路子。市场是非理性开始，非理性结束，理性开始就理性结束。哎，市场是跟着估值走的，那么估值不灭，市场不灭。如果市场是跟着情绪走的，情绪不灭，市场不灭。情绪一灭，市场必然会跟着它毁灭。所有的人都认为自己比别人聪明，我想提前跑。好，你想提前跑，你就能跑得掉吗？对吧？所有的人都想在市场翻身，那么请问最后买单的人是谁？你如果有一部分人挣到钱，这一部分人挣的钱是谁的？仔细想好这个问题啊。我们普通人是不是会比别人聪明啊？盯着三点啊，第一个，接盘的资金什么时候减少，政策什么时候开始打压，然后企业，就我们现在可以看到企业到底是贷款，就企业的贷款如果不挣钱涌入股市，如果比如说我作为企业，我经营贷，对吧？我找银行去贷款，然后进入到企业去经营，那么在2015年前后的时候，很多人他不去做实体了，干什么？股市挣钱我买股票，房子挣钱我买房子，什么搞实体这东西难得要死，对吧？那么允不允许政策，允不允许经营贷进入到股市？一旦政策开始发消息说啊，你们经营贷不准进入股市等等，一旦提出这个问题，各位一定要注意了，一定要注意。为什么？银行开始收紧了，政策开始收紧了。第六个，惊弓之鸟，我们所有的小股民啊，小的基民，你们如果解套了，
基金解套了，稍微赚一点就出来。为什么？市场短期服从政策，中期服从资金，长期服从经济规律，不可能让普通人挣到钱。你就记住我讲这些话。有很多人说，哎，不对啊，老索，我在市场当中看到普通人翻身多了，你知道受过多大的苦，吃过多少亏吗？对吧？这个才是关键。那么在市场当中告诉大家，后面会有六个风险。哪六个风险？第一个，外围崩溃。外围崩溃是有风险的。有很多人说，老索，你不是说那日本崩溃咱们无所谓吗？我跟大家讲一个例子。日本股市啊，当年在1996年的时候，就日本当时不是崩盘了吗？日本当时崩盘的时候，在亚洲金融危机之前，亚洲金融危机之前，1996年，你看啊，日本的股市从14000多点，14000多点涨到22000多点，这50%啊，所有的人都认为日本好转了。结果日本来了个亚洲金融危机，结果这个亚洲金融危机一来不得了，整个市场把所有的这个涨幅全部打掉，直接创了个新低，12000多点。到了，这就到了1999年了。到了1999年，所有的人都认为日本开始缓过神来了，对吧？这个没什么问题了。结果日本来了个，就是美国来了个互联网泡沫破灭，结果从12000多点飙到了20000点，又超过50%。结果日本的股市随着互联网的泡沫破灭，它结果跌到了7000多点，8000点都跌破了。但所有的人都认为日本走出来了，日本从房地产的这个泥潭当中走出来了。那么日本从7000多点的这个股市上涨，一路上涨，哎，那个时候真像2001年那一波，是真的像涨多少？那一波上涨直接从2003年开始涨到了2007年18000多点，市场翻了一倍多，所有的人都认为日本走出来了，没问题了。结果美国金融危机，日本股市从2007年开始一路狂跌，再次创下新低，7000点继续跌破。所以日本的股市当年是什么情况？在房地产破灭的时候，日本的股市是，它中间不是没有反弹过，它是反弹过，它是试图挣扎出来过，但是最后的结果，因为外围的三次都是因为外围的暴跌，导致日本的股市跟着它暴跌的。好，那么这是第一个，就担心外围，如果美国出现金融危机，日本开始崩溃等等一系列的外围风险出现， A 股很难独善其身。但是短时间之内，因为只有日本一家，所以没啥问题。但如果你看美国要是经济危机了，那对我们来讲那肯定是有巨大影响的。第二个，脱离基本面之后外围做空，啥意思？也就是说大家可以看到，在美股当中有三倍做空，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在我这个图里面啊，有三倍做空中国 ETF， 三倍做空等等，这些它有做空工具的，在美国的股市当中是可以做空中国的市场的。那么如果说我们中国的 A 股脱离了基本面，大家都知道脱离了基本面，就跟日本当年的股市上涨、楼市上涨一样，脱离严重的，你看一个东京买下了全世界，对吧？那么严重脱离了基本面之后，它会可能会做空，因为美国有很多做空的机构，比如说香源，比如说浑水，它会做空的。它一旦做空，向全世界发布做空报告，说什么基本面脱离这个事儿等等一说 ，A 股很有可能会出现踩踏，这就是外围所带来的风险。第三个，国内的上市公司疯狂减持，你看看昨天已经公布出来有17、18个公司减持，为什么？老板知道他那公司不值钱，赶快趁这波牛市自己套现了事，把东西还给股民。你想想看，老板都走了，股票抛给你，结果是什么？结果是那个东西一文不值啊。所以为什么我说牛市你也要看核心文章当中选择比较优质的公司持有它，而不能去搞那些垃圾的公司。你看核心文章当中有没有讲过一个垃圾的公司？不敢讲垃圾的公司，为什么？因为这些公司最后的结果肯定是，咱们不说归零吧，那至少从再跌个80%-90%都有可能。第三个，国内的上市公司疯狂的减持，这个大家注意啊，你那公司要是减持的，赶快爆料换。第四个，抱团短线自我踩踏的风险，啥意思？现在很多人进到股市里来，你认为是做中长线的吗？你认为今天是2.6万亿的人是做中长线的吗？不是做中长线的，他们表面上说的好，哎，我进来之后我大牛市我就抱着，我告诉你他不会抱着。一旦整个市场出现了2-3根阴线，你信不信他跑得比兔子还快？但所有的人都在跑的时候，你注意，那就是踩踏，那就是高位挤兑，高位挤兑的结果就是连续跌停。我给你讲一个例子，2007年，当年的时候呢，整个市场非常疯狂，非常疯狂。然后呢，到了5月29号。2007年，我那时候记得非常清楚，5月29号，
5月29号的时候，但因为当时股市天天涨，天天涨，对吧？所有的人都觉得失去理性了。你看啊，涨到了4335点的时候，市场出调控了。5月29号的晚上，半夜鸡叫说加印花税，一个消息出来之后，第二天早上直接低开了6%多，整个市场产生了一根阴线。第二天有所反弹，第三天继续下跌，第四天整个市场重挫8%多。第五天的上午，大家可以看到整个市场那一天依然是一根巨大的一根阴线，然后突然又被拉起来了。那么这个情况告诉大家什么？告诉大家整个市场当往上走的时候，有可能会遇到政策的调控。我讲的政策突然调控，然后所有的短线投资人在里面就自我踩踏。所谓的自我踩踏，就是他自己出不去，别人也出不去，咱们都出不去。你看着这五根阴线好像没有什么，如果老股民都知道我在讲什么，这五根 K 线意味着很多股票连续五个跌停板。连续五个跌停意味着什么？意味着整个 A 股当中绝大多数的股民所有的利润直接归零，归零没有百分，因为上来之后换换股搞搞，他没有赚到50%。因为整个市场最后的资金啊，我们讲一定是倒金字塔。什么叫倒金字塔？它越涨它越加仓，越涨它越加仓。倒金字塔的结果就是往上底下它仓位很轻，到上面仓位很重，稍微跌一点它所有的利润都吐出来。而且整个市场当中，我们讲在牛市当中并不是我们所说的正态分布，正态分布是这样结构。而整个市场真正的结构是什么？最后结构，结构在经济学当中，在投资经济学当中有一个效应叫肥尾效应啊，肥尾效应大家可以去查一下这个东西，这个讲到专业这个东西了啊。肥尾效应你们可以去查一查，整个市场并不是完全服从正态分布，也就是说市场最后结束的时候风险比我们所想象的要大得多。它不是两头窄，而是就前面窄，中间很高，然后到最后很宽大的一种走势。你们仔细去研究一下，这在历史上都有研究的啊。政策突然调控，市场连续跌停啊。最后一个高位，很多机构一定会发基金，你们可以看接下来很多大的基金公司，公募基金、私募基金都在兜售基金，说我的基金怎么好怎么好怎么好。他买，比如说现在这个市场这么高，他卖出了基金，他干什么？他一定会买股票。他买股票怎么办？就去找那个比如说国企股啊、抱团呢、啊。然后一旦整个市场下跌的时候，他那个基金就开始净值往下掉，基民赎回，他就继续往下掉，他就抛股票继续往下掉，整个市场就进入到了负循环状态。我说这些东西，讲实话现在还为时过早，整个市场毕竟还在3300多点，没有出现我们所讲的那种系统性的风险。但是我讲的这些东西都是历史上真实发生过的，所以大家一定要牢记老索跟大家讲的这些话你们记好了，对自己对这一波行情的把握是有好处的。我最后跟大家嘱咐四句话：仓一定是重仓，仓是重仓，牛是水牛，不没有什么基本面啊，只要不贪啊，你只要不做贪婪，这一波你亏吃不到哪里，亏不到哪里去。我就怕的是什么？就怕的是到高位的时候出现了资金撤离的时候，你做了后知后觉者。所以大家看核心文章，仔细研究，核心文章都是免费的，就随便看啊，我们可以共同讨论。好，今天重点我们就讲这里，详细的内容参照索文字的核心文章。如果手机有电，长按点赞键，点个赞，谢谢大家。